身上有没有贷款，很多人在中秋节前夕还是会抢先加入这蛋黄酥抢购大战。其中在彰化监狱的铁窗牌蛋黄酥，今年跟去年都加码到90,000颗。狱方透露，上月采购招标的时候，因为蛋价比较便宜，因此决定回馈消费者，每颗蛋黄酥可以降价2块钱。而其他的彰化排队名店呢，有一间去年调涨过，今年决定不涨；另外一间老字号蛋黄酥店也宣布自行吸收成本，今年一样维持原价。